Here we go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rol 的 Pan。那么今天我们回到了来我们的Mario Kart DS， 然后现在我们是要继续我们的 Grand Prix 150cc 的 mode， 然后这次我们要用的是我们的 我们的 Luigi， 可是不是用我们的 Powder Gas Folder 的了，是用我们的那个 Streamliner， 因为现在我们要，我们一定要每辆车都很公平的用到，所以就没有办法了。Star Cup 是我有我最喜欢的 map 的一个 cup， 我最喜欢的 map 是 Data Clock 这个，所以 Data Clock 在 Star Cup， 所以希望可以拿到好成绩了。问题是 DK Pass， DK Pass 是我每一个每次漂移都会漂到地下山的一个地方来的，所以我不知道能不能好好的表现了，加油吧！哇 ，Streamliner 果然是有点肥，哦。跟瓦肉的车差不多一样重量，好帅！哇哇哇，可以撞人的，我这辆帅呆了！哇哈哈哈哈！哇 ，what the fuck？ 刚刚也没有看到那个帅气的画面，我从雪人旁边经过，竟然没有事情，也没有掉下山谷，看来我的漂移技术真的是进步了。哦哈哈哈哈！拜拜。哦，好痛啊 ，Peach！ 哦 ，fuck， 好可恶！哇，好帅你，装雪人！没有打到 Peach 的我那个冰箱，哦，打到了，好帅，打到了。哦，我的炸弹样子都炸到 Peach， 好神奇！啊，啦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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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呜 ，150cc 果然是有点难度啊！为什么一直走来走去都拿不到第一名的呢？哦 ，shit， 我差点飞出去！哦，干！我撞到雪人，干！哦 shit， 哦 fuck， 最后一 lap 跟我拿第六名回来，你真的是假赛啊！short time。哦差一点哦哇瞬间来到第三名也不错啦，前三名的话我就已经可以了啊，很好哦，干，不要这样对我啦，哦你真的是好料，第四名 ，No， 第四名啊！哎，可恶，没关系 ，Data Clock，Data Clock， 我们来加油。其实我也不懂为什么我会喜欢这个 map， 感觉上这个 map 很帅就对了。喂，你不要逼我，闭上眼睛都可以赢你。哎，我推不到 Peach 啊，扎到马六了，很好。哦，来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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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差一点哦，气心。Hello Daisy，
原来第一名是 Daisy 啊，哼，轻轻松松就可以赢你了。Oh yeah, Blue Shell. Ooh, Ghana Shell. Oh shit! No! What the fuck? Oh, what the fuck?咁都有嘅，没关系，那只是一个小失误罢了。妈又跟我撞车了。Lazy， 你跟我记着，你给我记着 ，Lazy， 臭 Lazy。可以不要给我三条香蕉吗？给我一个 red shot 会死的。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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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 ！One year 啊！哦，喂 Daisy，No！ 啊，很好。怎么会这么轻松呢？去死了！果然是第一名。可是好像有点奇怪的感觉，我到最后一分钟才追上来的，幸好，不然的话就够丢脸了。啊 ，Mario Secure， 你是白痴吗？你们真的是，哎呦，差一点掉进海。Oh yeah, go！ 这个应该是可以走捷径的，不是吗？Oh shit! Oh fuck！ 哦，哈哈，马瑞好可怜，哈哈。Goomba, Goomba. Mario, 你别走，给我吃一粒，这次多一粒，很好。很好，是 Lazy。Bye bye, Lazy。直线上的速度应该是我比较快。我是转弯的话它就会快了，因为我这个转弯的话它幅度会有点大是吗？还是根本是我不会控制，我也不知道，应该是我不会控制。绝对不能再拿第二名，一定要拿第一名了。喂喂喂，别喷火。哇，为什么你没有变黑黑的？哎，可以给我一些有用的东西吗？你一直给我炸弹，好吧。来个三个 mushroom please。我不要三个 green shell 啦，你给我三个 green shell 搞嘛哦，输了哦，妈的又是拿第四名假赛啊！我假赛，连续两场第四名，这没有希望了，哎，没有希望了，没有希望了。没有希望了，没有希望了。Airship Fortress， 我一定要挤进我的 Total Points， 一定要挤进三名以内。没有挤进三名以内的话，就真的是妥睡尬。雷军的 Streamliner 可以来当垃圾车用了，瓦雷军的垃圾车的泥机车都可以赢过投这个 Streamliner。喂。What the hell？
我来，我来，我第一次这么堕落，来到第六名、第七名、第八名，好堕落的感觉。够堕落啊，真的是第七名啊，没有试过这么堕落了。What the hell? 来一个 cannon， 大炮来，大炮大炮，啊，这个也不错，这个也不错。喂 ，What the hell？干哦，这次真的死定了啊！还拿一个第五名回家，真的是，哎呦，还拿一个第八名、第七名，哈哈哈！啊，这个 cup 真的是我的，虽然我有我最喜欢的 map 在里面，可是还是死到这么惨啊！我的天啊！喂，我喂 ，what the hell？ 不是会飞上来的吗？不是会飞上来的吗？我之前有试过，它会飞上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在我掉下去的时候，它会飞上来的，真的，我没有骗你，它真的会飞上来的。可是为什么？Oh my god！ 哦 shit， 我这里每次撞到一死地鼠。陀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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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绿巨，抱歉，我陀碎了你。我也不想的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是剧情需要。哇，雷军，你是不是第一次拿第八名了？抱歉，你好像真的是第一次拿第八名。抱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没有试过做到这么白痴的事情，真的，从来没有做过这么白痴的事情。可是我的，喂，可是我的头的 point 竟然在第三名。哇，哇。哇！我真的不敢相信我的，哈哈我的头都快进来的第三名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我连续拿两场的第四名，一场虽然有一场第一名，可是最后一场拿第八名，我这样子都可以拿到头都快在第三名，我是怎么回事呢？我真的不明白。天哪，真的是奇迹，太奇迹般了。可是我第三名跟第一名的分数是相差一倍啊！我的天哪，这怎么可能？可是这样也不错，我可以挤进第三名，可以看到这个非常智障的 ceremony。我的天哪，我真的不会玩了，要重新玩过了。任意，可是拿到一个铜牌也不错了。OK， 那么各位，我们下次再继续关注我的 Mario Kart DS， 再见，拜拜。